走吧，阿杰带你们一起去体验冲浪吧。冲洗完了，头发拨一拨就好了。今天也是第一次带发片下水，效果还不错。哎，结束一天的水上活动，现在要回家了。然后头发也干了，现在变得蓬松了。然后泡了一天的海水，也蛮牢固的，也不会有脱胶的状况，蛮扎实。要做任何的水上活动啊，像是去玩橡胶船啊，还是去浮潜啊，都可以，不用担心，因为冲浪都不会掉了，其他的水上活动都可以，真的 CP 值很高。